开着迷糊，起来起来起来！哎，茉莉，你大半夜上我家干啥呀？这大半夜就你家开灯，我不上你家去哪儿啊？我家开不开灯跟你有啥关系啊？这才八点，这二楼胡家家户户都关灯了，太没劲了。不是谁八点多不睡觉啊？ 八点多就睡觉，啥作息时间呢？哎，我问你个事儿啊，你们这个二龙湖有没有青蛙？有，你顺这个道简直走，旁边不有个树林吗？下去就是河，那里边全是青蛙，你自己抓去呗。啥青蛙呀？我说青蛙，喝酒的青蛙。你这该里人咋这么矫情呢？ 那喝酒在哪不能喝呀？非得找什么青蛙呀？对呀。你干啥？我不是那人啊。想啥呢？来，咱俩喝点呗。 你不找死呢吗？你知不知道我有个绰号？二龙湖酒神。巧了，我，茉莉，四瓶酒圣。我跟你说，狗剩子，你是肯定喝不过我。咋的？干喝呀？我家可没有菜了。不干喝。 咱俩玩个游戏，瞅见没？这是无情酒，你要是抽……哎呀，你不用介绍了，这酒就我造的，不就抽签吗？谁点背抽无情吗？行，我就不费口舌了，那来吧。 媳妇儿，你别睡觉，你等我一会儿，马上。我卖了它就完了呗。好嘞，等我啊。别提了，我这门挺贵，你能赔几呀？啊！快点！你给我开门！哎呀，行了，别提了，我让你进来，别提我让进来，我。哎呦我的，哎妈，这喝多些呀，给我醉一会儿。喝啥酒，快点！ 这世界很酷。